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对捷克进行具有里程碑意义的首次国事访问。总统府三号院也是首次用来欢迎到访的外国元首，欢迎仪式上还有一系列高规格的礼遇，在诸多方面都创下。当地时间上午10时许，习近平抵达总统府三号院，骑手沿红地毯整装列队。 鸣礼炮21响，习近平在泽曼陪同下检阅仪仗队。 仪仗队由捷克军队和总统府警卫部队组成。检阅毕。 习近平用捷克语问候捷克士兵：“战士们好！”捷克士兵齐声响亮回应：“好！”两国元首登上检阅台，共同检阅分列室。 王沪宁、栗战书、杨洁篪等出席欢迎仪式。